他是感冒后，他去看了2间的西医，然后都不会好，然后他就来问我说：“他那个咳嗽都不会好，不知道为什么。”我就问他：“你是什么时候比较咳？”他说他都是夜咳，对，都是夜咳。我说那夜咳是躺下去才咳吗？他说对，他躺下去就咳得要死，站起来又好一点，所以他都坐着睡觉。这个就是真武汤，对，他这个用下去，我只给他科学中药，他吃了大概3天吧，2天吧，他就好了。所以这个东西就是非常的好用，这样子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会觉得有点烦躁，一点点啊，会觉得燥燥热热的，那胸腔这样有点热热的这样子。然后他有去看过中医，对，他说那个中医跟他说要调大概3个月到3、4个月吧，对啊，他吃了3、4个月就是没什么效果这样。然后我就听了他的症状之后，我就用了栀子屎汤，配5天的科学中药给他，他就好了。对，这就是秦方的厉害这样子。然后子宫肌瘤大家可能会比较常听到那个桂枝茯苓丸，对，然后我就给他吃的那个丸剂吧，他好像吃了3个月还是几个，我因为这个有点久了，真的有点忘记了。然后他有变小一点点，就是才一点点。我早晚加是早晚加起来是20颗，然后他吃了，觉得怎么只有小一点点？我说那不然你换水药看看好了，我就给他桂枝茯苓丸，再加附子。原本想加硫磺，可是我们买不到硫磺，所以我就给他附子这样子。他吃了好像1个月还是2个月，他的那个肌瘤就小很多。对，然后他不知道吃了多久，这个我真的有点忘记了。他去复查的时候就不见了，他的肌瘤就不见了。